如果把魂手中的战力榜第一还有段位赛的最强者放在一起打一把，技术 vs 战力，谁更胜一筹？战力榜第一是我的好朋友鬼叔，6900万战力，什么概念？打那些只充了几百万的微氪，基本上就是一碰就碎，没有人性啊。而段位赛的最强代表了魂手技术巅峰，他就是正式在线。事情呢就这样子，来吧，顶级操作和顶级战力的刺激大战。那个小鬼啊，哎呦，江啊，你是我见的第一个着急送死的，人家给我打战力模式都是避着我走，就你前着往上送，我天哪！我这边就是说有几个计划，普拉 A 计划，普拉 B 计划，普拉 A 计划。正常情况下，由于战力差距，我打他基本不会掉血。嘿，我有一计，零次自带斩杀机制，攻击对手可以封印穴位，当小穴全部封上，就可以无视一切，直接秒杀，打高战二阶的不二之选。我的天，您这个方法，我的天，我带个先手，你知道吧？我准杀了，哥们儿，没问题。看好什么叫走位啊？先走位，你用下手的剑，原地大转 ，OK， 等。这个人机，我操！你刮痧？这只是我的普拉 A 计划，只是我的一个普拉 A 计划啊，哥们儿。我看看你的普拉 B， 普拉 B 计划。由于战力差距，这逼但凡摸到我下，我他妈欠他几滴血。嘿，我有一计，不被摸到不就是了？利用带头的虚化机制，反应够快，就能完全规避伤害，只要60秒不被打到就能赢，打高战二阶的不二之选。这下你就不会那么轻易了，我说实话。哎呀，要死了！哎呀，好害怕呀！死了，我的天！这怎么玩？看我的鬼灯笼大阵！我不过去，我不过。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哎，真有点吓人吧？哎，真有点吓人吧？哎，真有点吓人！你别过来，你得先手，好先手。我接，拿到了先手，不急，他下波踢下来只有一个洞，虚化，赶紧跑。不急，跑完之后勾下来，你完了！我的天，你完了，小鬼！我的天哪！辣爹，我说过普拉普拉 C 计划是你无法战胜的。这怎么打？狠狠的灌伤啊！我要狠狠的灌。没够了！哎呀，那只能用他他。那只能这样了。我还有普拉 C 计划，我还有一个普拉 C 计划。OK OK， 看看你的普拉 C。OK OK。普拉 C 计划 ，B 计划无伤打法，选差一点就可以成功，但他能动风险还是挺大啊。哎，又有一计，不让他动不就是了？我们带上通灵夜鸟，还有除魔液，轻动两件套，开局瞬间让他没动，一点操作空间不给，直接连他60秒，打高战二阶的不二之选。就普拉 A 普拉 B， 我说实话，这种东西就是先试探一下你打法的。好，好，你别紧张啊，这是我是 okay, okay. 专门杀你搞的影上杀招啊，哥们儿。有机会啊，哥们。先躲技能，他是雷电击啊，小心点。顶下雷电击，然后再。你完了！我的天，除魔液！这就是我的普拉 F 计划。恐怖啊！那这下我是凉了。那你这不进入到一个叫做炸缸的模式了吗？你完了，我的普拉 F 计划难道生效了吗？是的，感觉已经不行了，而且带头这个忍者平均性能这么高，应该是没。哎呦，等会儿，哎，想偷袭，想偷袭，通过说话，你通过说话分散我的注意力啊，偷袭是吗？可以的。我看到你放雷电击的时候，你故意跟我说两句话。卑鄙小人啊！看来下巴需要简单的补充一点查克拉了。你完了，你后面两个忍者，说实话，我不知道你怎么蹭到豆啊，我想不出来你能蹭到豆的画面，哥们儿。我想不出来你能蹭到豆的画面，哥们儿，怎么蹭？怎么蹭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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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